2024年5月16日，大角星人理事会进度报告：人类仍在提升吗？传导：丹尼尔·斯克兰顿，译者：扬声传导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大角星人理事会，很高兴与你们联系。我们很高兴向你们提供这份进度报告，因为我们知道，了解你们仍在朝着正确的方向前进是多么重要。对你们来说，认识到人类实际上走在正确的轨道上，并且你们实际上正在扬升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是这个意思吗？这是否意味着今天一切看起来都不一样了？不必要。有些事情看起来确实与以前不同了，但其他事情从外部角度来看却保持不变，这可能会令人不安。你们需要承认，在人类内部，你们对世界的看法是不同的。你们开始更了解你们所面临的问题是如何在你们的个人生活中，以及在你们可以看待世界的全球范围内出现的。你们在那里是为了改变你们的反应和你们自己。你们不必走出去解决世界上所有的问题，你们不必走到那里并移动所有部件以使它们完美的安装到位。你们的存在是为了改变你们。我们可以告诉你们，从我们的角度来看，你们正在这样做。地球上的人们正在转变、进化和提升，无论看起来如何。现在，你们可能仍然想知道你们在这一切中的位置。在你们参加的下一次晚宴上，你们可以成为理性的声音，你们可以成为那个拒绝指责、选择立场，并对他们的所作所为感到愤怒的人。你们可以提供不同的观点，一种新的观点，但这种观点可能不会让晚宴上的其他人切中要害。换句话说，他们可能不同意你们的观点，他们可能不同意你们所发布的内容，但你们已经种下了一颗种子，你们会让他们思考。重要的是，你们要明白，当你们对自己、他人和世界有不同的看法时，改变就开始了。你们的反应、你们的反响、你们对自己以及他人生活中发生的事情的态度，这些都是你们可以改变的生活经验的重要面向。你们可以透过以不同的方式看待事物来改变一切，但首先改变的是你们自己。你们正在扬升，这意味着你们正在进化，你们正在变得不同。你们不只是带着你们所有的行李去一个不同的地方并扬升，透过放下所有的包袱并扬升到更高的意识水平，你们正在扬升。在更高层次的意识中，你们可以以不同的方式看待一切，你们可以相应的说话、思考和行动，你们将对你们的世界产生你们想要的影响。但首先，你们将透过放下恐惧、抵抗和判断，放下怨恨、愤怒和焦虑来影响你们的内心世界。你们已经经历过这些经历，你们已经准备好放弃他们，现在是时候了。我们为你们提供的进度报告是这样的：我们看到更多的人此时此刻在这里做这些事情，我们知道你们将继续走这条路，我们确信这一点，我们确信这一点，因为坚持那些黑暗、沉重、不再为你们服务的东西会让你们感觉越来越糟糕，直到你们确实觉得你们别无选择，只能放手。我们是大角星人理事会，很高兴与大家沟通。2024年5月16日，佛陀：进化未开悟的存在。传导 R. Anna Velasquez， 译者：扬声传导。问候，我亲爱的伊们，我是佛陀，我很高兴能够回来与人类分享我的智慧。我正在等待代表扬声大师发言的机会。我们正在忽视你们的扬声过程。假先知发出的许多信息都在赞扬每个人，称赞你们在迈向第五维度方面所做的工作是多么出色。如果这是事实，那你们为什么还在这里？
它们只是传播不准确的讯息，这对任何人进入新地球的重要过程没有帮助。身为佛陀，我想知道，人类什么时候才能终于承认自己还没达到那个境界，需要更认真地对待每天的进修。就像我在世界各地的追随者一样，他们仍然不接受或相信涅槃在他们的一生中发生的可能性。如果你们把所有的空闲时间都花在灵性实践上，那么你们将在短时间内看到你们的生活将如何开始转变。你们将开始失去满足物质欲望的兴趣。我个人花了成千上万的时间进行冥想，以从物理存在进化为开悟的存在。这不是一项简单的任务，需要耐心和日常奉献才能完成所需的工作。人类期望被光存有提升到更高的维度，我可以向你们保证这不会发生。你们的集体意识需要达到特定的振动水平才能进入第五维度新地球。事实上，你们仍然对诸如太阳闪光、太阳耀斑、磁暴等简单事件着迷，这些事件对扬升过程没有任何影响。他告诉我，你们需要更多的时间来准备扬升第五维度。所有这些事件在宇宙中都很常见，并且不会帮助或加速任何文明的进化过程。只有安静的冥想才能为你们的生活带来和谐与平静。你们可以表达尽可能多的失望和不满，只有你们愿意努力提高你们的振动尽可能高，才会带来转移到第五维度的回报。我坚信沉思的力量。当我在地球上我最喜欢的菩提树下拥有肉身时，我做了我的自我反省。我感恩神引导我涅槃，我希望全人类也能如此。你们有一个难以置信的机会来提升你们的身体，所以不要错过这个机会。高级灵魂迫不及待地想离开这个第三维度现实，因为他们厌倦了待在这里等待其他人赶上来。请记住，你们的扬升是你们的责任，自我需要被放下并被遗忘。你们灵魂的责任是引导你们到达这个扬升星球的最终目的地。神圣正在为你们工作，你们也期望得到同样的结果。充分利用作为一个文明的灵性发展的新水平。感谢银河光明势力大使有这个机会对人类说话。保持平静。佛陀。